像这种我们也是给某大牌代加工，这个是在，你看，在装打孔，这在打孔哦。是，打个好像。买菜的有菜篮子，你们有 LV 包，我有纯乌金的，纯乌金打造的纯实木小篮，乌金的哦。然后我们这一层楼是那个白胚区，你看，像这个就是那种中式大床的那中间的那个装饰。来，再往里看。哎呦，这个是那个低频，就是床的那个床尾的部分。你看，这是乌金木的。这是在上底漆是吧？这边就是在打磨和上油漆。这种是床头柜，乌金木的床头柜。然后我们的餐饮，这边是餐饮，这种是那个餐桌的条形餐桌，桌面。这是喷漆粉，都是水性环保漆，每一个面都受漆均匀。这种就是我们凳子的那个。我看一下是怎么放，应该是这样放，这个凳子的沙发的那个扶手。像这边呢，你看像这种餐边柜，然后那个圆桌、桌角，这些都是白胚。然后我们再往里边看，这些全部都是白胚。电视柜啊，这种餐桌呀。现在你能看出来吗？你看这种乌金木的餐桌，你看这是我们这种可方可圆的餐桌，都是乌金木打造的，可以看得到实实在在的材料。但是有辅材的地方，我们也会告诉你，像这种还有这边上的，这就是用的辅材，但是也是全实木的。这就是沙发的那个坐板，这种背面，沙发的背面，哎呦，都好重的。你看，这是沙发的哪个部位？扶手，然后这个是抽屉，都是榫卯结构。像这种沙发的扶手，聚宝餐，
可以看都是榫卯工艺的哈。好，这里是我们的仓库，来看一下里面的那些货。像这种，我们也是给某大牌代加工。这里面都是已经是成品的，就是可以直接发货了，出厂了。你看，然后包括楼上也是，因为我们这里分了2层嘛，我们是在下一层，上面阁楼上也是都是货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我们今天也是带大家看了一下那个家具的，大概的生产过程。然后呢，下一期呢，我们就是带大家看楼上，也就是这个工厂生产的新中式成品家具，就在楼上的展厅。下期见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南康精品实木家居。